3、2、1。睡的时候自己先睡着了，睡得好实好香，睡梦中的妈妈真美，明亮的眼睛闭上了，紧紧地闭着弯弯的眉毛，也在妈妈弯弯的眉毛也在睡觉，睡在妈妈红润的脸上，睡梦中的妈妈好温柔，妈妈微微的笑着，是的，她在微微的笑着，眼角都笑弯了，好像在睡梦中。妈妈又想好了一个故事，等会儿讲给我听。睡梦中的妈妈好累，妈妈的呼吸那么沉，她乌黑的头发粘在微微上去汗珠的额头上，窗外小鸟在唱着歌，风儿在树叶间散步，发出沙沙的响声，可是妈妈全听不到，她干了好多活。他干了好多活儿，累了，乏了，他真该好好睡一觉。现在几点了？你们在干什么？卡哇伊，卡哇伊，快！